我当面说他妈的，我屌死他！不然他哪你不要给他骗了，不然他哪敢说这句话？这一句话很重的，我当时觉得牛多了，我就打他屁股都没有。欢迎收看海边开餐厅老板早起工作的一天 vlog。到达水果市场，直奔我们一直采购芒果的店铺。走了。降价了呀？掉了。我不知道，前段时间来卖7块吗？现在掉了，我拿便宜了钱。我们拿过便宜了。还挺不错的，芒果便宜了1块钱。人老了，拿个10几斤东西走点路就不行了。把这些芒果拿回糖水铺备用。摄影老一上班就被我抓着去拍天气实况了。昨天好一点。虽然有点雾，但是不影响天气美丽。这个位置确实不错。OK。珠海的海边每天都那么多人。OK。这个天气还是挺舒服的，紫外线没那么强。他说什么？叶子5块一个。叶子吗？叶子。说要了5块一个，要了5块一个。回餐厅看看现在什么个情况先。这个人连10秒红灯都等不了。是不是还没到绿灯？我是挺多人吃饭的哇。直接化身广西老表。还是可以的哇。爽到飞那样哇。表哥，我出来了哦。哎，清洁我的门口。是不是歪了？是啊，歪了。老板老想让我出镜，我也没办法。就找机会出镜。牛魔王跟我反映说，这一次的牛肉不够花，我立马就打电话跟供应商沟通。因为我确实我跟你谈的这个实皮的这个价格是确实比我之前拿的要高的，好货的话肯定得够花呀。这种比的话跟我之前拿的差不多啊。说4人都要花了话，那个拿不到那就没办法，这个不行的话你们至少别拿一些。我这个活不敢保证，你要说比这个稍微好一点就还可以，这个基本上算好了，那个实皮那个位置你很好把握。第一次货肯定要好一点的稍微，你第一次货都不是特别好的话，后面的货就你这次的还差，那就难搞哦。我下次给你再敲一样，烦死了。停这里边就好了。想吃火锅的也行，想吃砂锅的也有，都是我们拿手菜。给我们的宣传牌摆整齐一点。新鲜，绝对新鲜。新鲜不要钱。对，有海鲜吃我们。食牛蛙。带我们家智慧吴店长尝尝高评分的牛蛙。有一間嗰個，我俾你睇嗰個叫咩閪牛蛙嘅，隔壁老王個老蛙。帝王叔叔来了，快叫爸爸！老王記香辣跳跳蛙，不過個評分好高，就可以試一下。路程也就幾分鐘，一下就到了。哎呀！广东招牌动作，吃之前一定要烫一下碗，看起来还不错呢。有点辣，广东人表示有点受不了，都给我吃得像智障儿童了。还得是肥宅快乐水。哪位好心人帮我支付一下，谢谢你，好人一生平安。吃饱了回餐厅接着干活。今天店里生意还挺不错的，开心。他说就动不动你要拿就拿，不拿呢就去别的地方拿，就这个地方就最讨厌了。是啊，他说他妈的屌死他！没有我们这帮师傅他就不投生意做啊，说话有点难听，哪里？给我们牛魔王都整得生气了。你不要给他骗了，不然他哪敢说这句话？这一句话很重的，我当时觉得牛多了，我就打他屁股都没有。我们这帮师傅哪里有这么多人啊？是的，那就老板亲自服务，不容易呀。你们越做越好了。好的，一定的。你好，你的肉啊，你好，肉。
牛蝦鹽。哦，卡二的，你好。啊？炒菜也有，就一边是炒菜一边火锅，都是我们拿手菜，我们开了10年了，可以试一下。对，如果不想吃火锅的話，可以吃雞包。哇，今日加水加太多啦，差唔多滿出嚟咯。智慧吴店长是想让我赚得盆满钵满。對，豬啲，攞嚟。我過嗰邊先。家人们，下期见。